夜班看门时，蜷缩在声控厕所读书，每15分钟咳嗽一次，唤醒灯光。灯光熄灭时，黑夜吞没的不仅是文字，还有我作为人的尊严。但知识让我第一次感受到，在工厂里我是零件，在输液前我才是生命。作者3次竞选市长，2次失败；3次竞选总统，2次失败。我觉得他应该是当代年轻人精神之表率，但同时他也是尹锡悦一生之敌，硅胶之乱的终结者，也是国会第一突破手，政坛第一主播。他不是出身显赫的政治世家，也不是财阀集团的代言人，相反，他是来自于底层的贫困家庭。而这样一个草根出身的政治人物，通过自己的努力，一步一步成为韩国民众心中的神。李在明1964年出生于韩国庆尚北道安东市的一个偏远山村，家里面兄弟姐妹一共7人，他排行老5。父亲是一个底层的手工业从业者，赌博的习惯让他的家庭变得家徒四壁。小学毕业以后，他们家搬到了城南，母亲在公共厕所里面打扫卫生，晚上在街头叫卖花生屎来补贴家用。所以在他童年时期，吃不饱几乎是家庭常态。最后饿得实在受不了了，到了小学3年级就辍学了。李在明12岁的时候，朴正熙正要实行第3个5年计划，就是要把韩国变成一个工业化的国家，很多小城市都开始自己搭起了工厂。于是12岁的李在明就跟随父亲去了一个橡胶厂开始工作，每天12个小时。真实受到严重剥削的时候，身体也受到了巨大的摧残，于是索性就换了一个工厂，叫大洋工业。但是在这家手套厂打工的时候，左臂被机器卡住而受伤，从而落下了终身残疾。因为自己经济非常紧张，也没有去就医，而工厂以临时工为由拒绝赔偿。于是李在明就开始自学法律维权，开始了边工边读的生活。直到1982年，他考入了韩国中央法律大学，并且拿到了20万的奖学金。你想想，他只是一个有3年级学历的孩子，而且后面还是在半工半读的情况下，居然能够凭借自己的努力考上韩国顶尖的大学，他的聪明程度可想而知。其实以他的成绩，完全可以进到首尔大学念书。之所以选择法律大学，是因为这个学校会给他提供奖励金，能够让他顺利地完成学业。但到了大学时期，他有幸听过卢玄武的一场激动人心的演讲。卢玄武认为，在韩国这个经济快速发展情况之下，他并没有顾及到老百姓的基本权益，所以导致老百姓其实过得并不幸福。而李在明对这个观点十分的认，而正是这场演讲开始让他走上了维护人权与劳工的道路。1986年大师毕业的时候，他拿到了法学学士学位，通过司法考试以后，开始正式的成为了一个律师，并且在同年的7月，他还开设了一家律师事务所，与民间的组织合作。这个民间组织称为社会律师联盟，它里面就包括了文在寅、卢玄武、杜元淳等等韩国的高层人。因为韩国有很多的黑社会，包括黑恶势力，李在明认为韩国要想发展，必须除掉这样的毒瘤，所以他不光是帮老百姓出头，也是在间接的帮助这个国家。到了02年的时候，城南有2家公立医院因为财务问题倒闭了，导致很多周边的人口没有医院可用。于是李在明带头发起抗议，建议在这里建设一座新的医院。但他这个提案被市政府议会花了1分钟时间就给否决掉，而否决的结果直接导致李在明激动的落泪，当街奔走发起抗议。这是他第一次为民请命的形象开始进入大家心中。但因为造成抗议的影响过大，他被捕入狱。出狱以后，他开始加入了卢玄武的开放国民党。其实到此时，他一只脚已经踏入政坛了。2006年的时候，他开始首次竞选城南市的市长，但是因为以23.8%的得票率位列第2，以失败告终。到了08年再次竞选，再次失败。到了10年第3次竞选，这一次他终于成功了。但李在明所接手的城南可不是一个简单的市长要做的活，因为前任市长的财政严重的透支，当地的市场负债率高达7000亿韩元，导致第2年的财务都得靠赊账去解决。他当时形容自己是驾驶了一艘快要沉没的船，冲进了暴风雨，但是抱怨没有用，只能直面问题。于是李在明就想了一个办法，将老的市政大楼卖掉，用
换来的钱盖一个小一点的市政大楼。这样的话，既可以有一个经济的缓冲期，他非常有信心用这个缓冲期来建设一个更好的城南，因为这个计划需要很长的时间才能实现。所以在这段时间之内，他将老的政府大楼直接设立了图书馆、儿童乐园等等。至此，李在明就变成了把政府大楼变成公共场所开放空间的第一个政府人。而且他做的事情不光如此，他一边拼命地削减开支，另一方面在抓贪污腐败。在他的精心治理下，4年时间，城南经济已经几乎将所有的外债全部还完了，而且还推行了很多的惠民政策。他做的最牛的一个决定就是实施阳光法案，要求公务员公开财产。这在当时看来是一个非常炸裂的决定，因为这个决定的背后并不是一道命令这么简单，因为他要得罪无数的人，但是他可以非常有效地防止腐败。除此之外，他还推广了免费的校服、产后调理院、青年分红3大项目。这3个项目，一方面是让城南的幸福感大幅度的提升，另一方面也为他积累下了最初的人气。而这些决定都被朴槿惠强烈的反对，并且将他告上了法庭。理由很简单，私自颁布篡改政策。李在明认为，当官就得为民做主，就应该保障福祉民生。 헌법상 국민의 권리이고 또 국가의 의무이기 때문에 최대한 확대할 필요가 있다는 게 제 확고한 신념. 并且痛批朴槿惠无增值税的福利就是一个虚无的谎言。 지금 대한민국 정부 운영이 이 합리적 논의나 토론이 불가능한 상태가 된 것 같아요. 지방 정부도 하나의 그 직선의 정부인데 뭐 의견 수렴을 할 생각도 없을 뿐만 아니라 그냥 밀어붙이겠다고 하고 있고요. 이게 지금 그냥 뭐 단순한 정책의 문제가 아니라 이 지방자치라고 하는 민주주의 토대 시스템을 통째로 망가뜨리기도 한 것 같습니다. 而且他认为朴槿惠应该对他的行为给予赞誉，而在其他地方也应该广而模仿，而不是一味的指责。毕竟老百姓才是韩国的中坚力量。最后的结果是，朴槿惠并没有因为此事而把李在明送进了监狱。但是他对李在明的为难一直没有停止，于是他又想了一个新办法，在城南收取1000亿的税收。 저는 좀 더 꼼꼼하게 챙겨보고자 하는 순수한 마음으로 한 일인데 이유 여하를 막론하고 국민 여러분께 심려를 끼치고 놀라고 마음 아프게 해드린 점에 대해 송구스럽게 생각합니다. 국민 여러분께 깊이 사과드립니다. 于是李在明来到首尔的街头，以绝食抗议进行抵抗朴槿惠的政策。国会议员看到以后，火速通过了李在明的请求。于是，在李在明的治理下，城南立马变得风清气正，而且很多财政收入不断增加，老百姓的生活也变得越来越好，甚至把很多的钱用来改善老城的居住环境。虽然此时的朴槿惠非常痛苦，也非常看不惯李在明，但他也没有办法，因为他找不到任何的把柄。到了2016年，朴槿惠终于因为他的亲信干政有问题被拘，于是李在明迅速地抓住了机会，在街上发表演讲，痛批朴槿惠。 지금까지 대통령이 저질러온 온갖 부패와 무능과 타락을 인내해왔습니다. 이 기득권 과거의 그 나쁜 구조를 깨고 새로운 길, 희망의 길 만들 수 있습니다. 함께 싸웁시다 여러분. 감사합니다. 한 번도 알 수 없는 무당의 가족에게 그 이상한 사람들에게 통째로 던져버린 걸 우리는 용서할 수 없습니다 여러분. 우리는 나라의 주인이고 박근혜의 월급을 주고 있고 박근혜에게 그 권한을 맡긴 이 나라의 주인입니다 여러분. 박근혜는 이미 대통령이 아닙니다. 즉각 병식적 권력을 버리고 하야해야 합니다. 아니 사퇴해야 합니다. 而这一次的公开演讲也让他的人气在韩国迅速的窜高。到了2017年，他开始第一次竞选总统。这一次他的地址选在城南的一个旧手表工厂，因为那个位置就是他童年开始打工的位置。他在竞选总统时候明确表示，上台以后会建立一个无论强弱、法律面前人人平等的国家，而且一定会严惩朴槿惠
和李在镕。他想做的是迅速的瓦解韩国的财阀制度，推动真正的经济公平，让年轻人也有更多的机会，以此来打破韩国经济停滞不前的状态。但不幸的是，他本次竞选失败，排名第3。但是他的政策却让很多老百姓无比的赞同，这也为他后来的成功竞选打下了坚实的基础。竞选失败以后，他并没有从此一蹶不振，而是继续支持文在寅。2018年，他当了韩国京畿道知事，就相当于咱们的省长，有了更大的话语权。于是他就将自己管辖范围内的福利政策继续的不断完善、不断推进。经过自己多年的经营，他在老百姓的地位也与日俱增。时间来到了2022年的3月份，李在明再次去参加20届韩国总统选举，但最终以25万票不到1%的差距落选了。这已经是他竞选总统时的第2次失败，但他仍然没有放弃，但还在励精图治地帮助老百姓发表自己的观点、政策，不断地完善福利，甚至可以说，韩国很多老百姓都是因为他的政策，生活而受到了改变，所以他在民众的心中地位一直是居高不下的。可能此时他自己也不知道，已经慢慢地成长为了一个韩国总统的最强后。到了2023年，他因为反对尹锡悦的日本外交政策略和日本核污水排放问题，开始了第2次的绝食抗议。但这一次的绝食时间居然持续了24天。最主要的是，他严重抵抗尹锡悦的亲日立场，他觉得尹锡悦卑躬屈膝换不来一个好的下场，而且韩国人民绝对不能忘记日本人对他们的一个侵略和伤害，因为他觉得这从本质上来说是背叛祖宗的决定。而他这次抗议的目的呢，就是主要有2个，一个是希望尹锡悦向韩国民众道歉，第2个针对日本核污染排放的问题要求立即整改，最起码作为韩国政府应该做出抵抗。但是在绝食的过程当中，尹锡悦的支持派不断的对他抵抗，甚至开始打击他的形象，而他也开始频繁的接受审查，甚至对他发出了拘捕申请。但这一次尹锡悦并没有得逞。到了11月23号，李在明官复原职，但此次行为却获得了民众的巨大支持，也和尹锡悦完全决裂。当然，这也给他日后埋下了不少的劫难。就比如说，在去年1月2日，李在明在釜山参加活动时候遇到刺杀，一男子手持18厘米长的一个刺刀从他的颈脉迅速划过，伤口深达1.4厘米，静脉损伤达到了60%，好在医生全力挽救，才保住了性命。李在明出狱以后明确表示，我和行刺者并没有私人恩怨，而这个行刺的根本就在于尹锡悦用权力滥杀无辜，他的行为将引起国民的分裂，所以我们一定要抵抗这个分裂。到了今年4月份，尹锡悦因为紧急戒严被迫下台，而韩国政坛也进入了新的总统选举时刻。到了6月4号当天，李在明在首尔国会面前对支持者发表演出。단 한 사람의 공직자가 단 한 사람의 책임자가 얼마나 세상을 크게 바꿀 수 있는지 실천과 결과로 확실하게 증명해 보이겠습니다, 여러분. 因为目前我们国内的政治对立太严重了，社会撕裂也到了一个前所未有的程度。李在明作为一个从小人物厮杀上来的人，他最清楚老百姓需要的是什么，很有信心带领韩国的百姓奔往一个更好的前程。他亲眼见证了韩国在过去几十年人民的一个发展。最后我想说，青瓦台没有孬种，只有输家。从刀疤进到青瓦台，李在明彻底实现了人生的逆袭。当防弹金属以冷光照映着他缝合的窗口时，韩国人仿佛也看见了一个国家的伤痕与新生。